小子身上起来，看到没？哎，过来，这边，对，刘大爷是吧？是不是？知道为什么抓你吗？挺老实的啊，谁开车？啊，我。 爹，你抬头，就他跑的最快，抬头，你跑啥？跑啥你？说话，知不知道你犯啥事儿？啊，行了，待会儿审，嫂子一会儿收拾你，你再看我。行了。 车上吧，啊，别看了，不提拔，不走了，赶紧的，赶紧走吧。没事，队长，没事，挺能折腾是吧？一会儿给你大刑伺候。腿，你没事啊？没事。 今儿没买彩票啊？没有，这花他们没买着今天。你要买了，你今儿中了。操！我让你跑。你要没事是吧？嗯。是不是那小子衣服？看看。啊 我让。